是您对生物灭绝这个事件有什么观点吗？因为生物大量的灭绝，我们的生态平衡它在下降，这会对我们人类造成本身的影响。我对这个表示很无奈。还有就是人类大部分的这个砍杀，还有抓捕这些动物们，您对这个有些什么想法吗？因为人类大规模的砍杀和抓捕它们，所以现在我们很少，就是有一些稀有的动物它们已经灭绝了。然后我们以后我们的后类就无法再见到它们了，只能通。但是我们已经用我们的科技来克隆它们。但是我觉得我们应该对保护它们，多加应该更多的保护它们。